李莲英墓地规格极高，报废三把铁锤才挖开，结果大家倒吸一口凉气。1966年初夏的一天，北京海淀区的一个角落里，约有五六个人正在挖掘一个土堆。让大家没想到的是，这个看似普通的土堆却异常难挖，土质比预想的还要坚硬。挖掘持续一个星期，可进展却很不顺利。其实，这些人挖的不是一个普通土堆，而是一座规模很大的墓地。墓主人是大太监李莲英。从净身入宫的那一刻起，李莲英一直侍奉到慈禧太后病死，并在办理完慈禧太后丧事后离开了紫禁城。50多年的皇宫生活，让李莲英从默默无闻到一直问鼎清朝最有权势的太监。李莲英总结原因时给出了8个字：世上已净，世下已宽。可能考虑到李莲英的贡献，隆裕太后准其他以原来的薪水告老还家。李莲英出宫两年后，于宣统三年1911年2月初4去世，终年64岁。李莲英去世时，绵延200多年的大清帝国已经来到了最后时刻。即便如此，隆裕太后还是给了李莲英规格很高的葬礼，并赐葬于西安纪庄太监营地的一个独立院子里。资料显示，李莲英的墓地规格是清朝所有太监也是最高的，坟冢前有石柱桥和牌坊，牌坊上还有牌匾，亲赐李大总管之墓。然而，谁也没想到李莲英的墓地如此难以挖掘，原因其实也很简单，坟冢用的是三合土，即用糯米糠、鸡蛋清还有黄土白灰合成的。经过一个多星期的挖掘后，人们终于进入了墓室，代价是报废了三把大铁锤。进入墓室后，发现李莲英的棺材都从汉白玉的棺床上掉了下来，棺材是紫红色的，打造得非常细腻。不仅如此，棺床上还有一个大穿的圆孔，这说明李莲英的下葬规格是金镜玉葬，这是一种规格极高的下葬方式。然而，当人们打开这口硕大的棺材后，现场的人无不倒吸了一口凉气。据参与挖开李莲英墓地的人后来回忆，里边平平整整躺住一个人形，有头有胳膊有脚，盖住被子，可最终却发现只有一颗头颅，身体其他部分都是用衣服填充的样子，至于为何如此，无人能知。可能有人会说，这会不会是李莲英死后仇家进入墓室报复？显然不可能，因为墓地在挖开后，大家发现墓室里根本没有盗洞，而且墓内还发现了不少陪葬品。总之，李莲英为何死后棺内只有一颗头颅，原因可能永远也无法得知了。